哪比有几种男生你来快速2选1，不能反应的啊。好，我也好好奇你喜欢什么。你要不要你们俩一起来打？好，来准备。长得帅或有才华？有才华。你切断了，你切断了，犹豫。对不起，还是考虑了。好难哦，长得帅跟有才华好难哦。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好，再问你，长得帅或有才华？有才华。有才华。可爱还是成熟？成熟。霸道还是体贴？体贴霸道。哦，你看哦，这有不同了。可爱的男生很多，可是成熟的话就觉得还蛮难的。我觉得有些人的个性就是很可爱，那有些人就是成熟。有的人年纪很小就很成熟了，有的人一把年纪还很可爱，把年纪还很可爱，有的人一把年纪还很可爱。一把。何老师，你也是有点可爱的。我是一把年纪还有点可爱，很可爱。我先来问一下哪比，你刚刚选的是霸道，为什么？喜欢霸道总裁，很喜欢人家把你怼在墙壁上那种。这是比较强势的，就是决定事情上面吧。放下，放下，放下。就这样就放。就真的吓到我。他的型好明确哦。是不是？你就是又要成熟还要体贴。你知道比较难的是又可爱又霸道。放下，放下，放下了。好，下一题。年上或年下？年下。那是因为我现在男朋友比我小。所以我也没得选择，我要交个16岁的，这也好奇怪呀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下面一题，闷还是吵？闷。吵的不行，对吗？不喜欢聒噪的男生。你有没有觉得有时候男生很嗨，然后他喜欢讲一些笑话，但是不好笑的时候实在是很难反应。对，而且我很害怕某一种男生，就比如说那种耍帅的，通常闷的比较不会耍帅，比较多话就会觉得自己很帅那种。